我叫阿迪丽，是一名6年级的学生。这位是我的父亲，叫阿利木。这位是我的母亲，叫阿利亚。我身后这座宏伟的建筑是乌鲁木齐京剧院，这是我彩排的地方。现在带大家进去看一看。你们别看我年龄小，我可是唱老生的。我表演《定军山》片段，扮演老生黄忠。他这个是非常好，特别是这个手势，这个往上这个姿势啊，确实这个呢，他是学到位了。京剧是我们的国粹，对呀，博大精深，你要跟老师要好好学，一定要把这个传承下去。